来看一个人吃一顿生活费是多少。老规矩，先煮饭。今天吃肥牛卷儿，买了2盒。红薯叶、海鲜菇、2盒油、川菜酱来1勺，再来1勺，炒出红油，姜蒜小米辣。清水、油辣子、鸡精、盐少许，生抽来点，青菜烫的差不多了。肥牛卷儿，撒上蒜儿。尝一个，香。来1勺，拌一下这个饭，嘿嘿，很香的。来一口啊，哇，这也太香了。海鲜菇，这一顿吃的也太开心了。这口下去也太满足了。算一下这顿花了多少钱？1盒肥牛卷9块9，2盒就是18块9。然后这个海鲜菇2块5，这个红薯叶也2块5，就5块，5块的20块，25块。然后七七八八的调料这些，给它算个5块吧，30块这一顿。还是蛮划算的。
真的我很开心。美滋滋，拜拜。